时候我们那个年轻人求知欲很强啊，在外边呢看到的书籍也很少，那么老师教的都是老套，那我们年轻的都能在学校学的还实在不够了。那霍刚这个夏阳这个那时候我也很早就认识了嘛，他们进去这个一个就把我就签进去了。我一听，哎，不错哎，李宗盛的这个讲也教导的这个新的方式，教学的方式都完全跟一般的老师讲的不一样了，最新式的一种教学方式新到什么程度呢？就是把人的一种个性提升到要找到你自己的人这个方向，这个是他的一个宗旨，就是说他教学的一个宗旨就是这样的。感觉到我的话突飞猛进了，因为什么？我进入我自己的，我找到我自己的这个领域了，那我找到自己领域，所以这个事情就好办了。为什么呢？我的画就是很自由自在的在画，要发挥画画就本来就是要有一种自由自在的去找自己的天地嘛，对不对？他那个电灯呢，开60支的，我们要想点100株的，不行，电费太贵，你们交的学费太少。结果以后他又按个40度的，我自己看不见了，他就换个40度，我们偷偷的按个60度的，就这样子，瞎养他们。因为什么呢？我们的画什么东西你知道吧？我们那班有四个人，这哪四个人呢？夏阳、吴昊、欧阳文苑呢？这4个人呢，轮流干什么呢？我们不是画静物，画人物。人物你起得起model吧？那起不起 model 吧？每个人呢10分钟。那时候我瘦的不得了，瘦的是骨瘦如柴了画到我的时候全是骨头，不够看了这张，我说骨头，瘦又瘦的美就是我们就维持了，画了好几年。因为我画什么，那个时候我就很有点叛逆，你知道吧？他们都画人，我人物画的无聊了，我自己为什么要画抽象？我说画人物这个无聊，我为什么画人呢？那个时候我就有叛逆，跟老师我就画的抽象的，那个时候抽象的人物线条画出来。你说你怎么？我这个讲，我说太无聊了。你这个个性还不错，这太无聊。我就直说嘛，对不对？我这跟学校的老师不一样，对不对？既然不一样，我就不一样的这个表现，这个闪现表现出来。那个时候我很叛逆，不想了就画了，也还有那个灵感有没有来，是不是？这个就没有障碍，没有阻挡的，那是快。那个有阻挡的就是他思索太多，有时候也不好，但是有时候它需要这个，因为颜色，我们亚克力是水性的嘛，水性需要干嘛，它干跟没有干之间，它延长的时候或者水多一点，它的变化很多，所以去研究它这个，我可以把它画的又那么厚，又厚实，又感觉有像水彩那么淡薄，那个清淡。但是你仔细再看看，它又那么厚实，这个就是在这个两可之间的它变化，秋季变化那这里边的还要表示他的潇洒，有时候是很潇洒，对不对？有在我的画画的时候，我就有一种很快乐、很游戏人间的感觉，它是这样的，并不是那么严肃或者是让他有种轻松愉快、活泼
这个呈现出来。有那么一天，老师就给我上课的时候给我单独讲话的时候，陈道明，他说我的身体啊，这骨头啊，一到是像那气象局一样啊，他的这个天气下雨天呢、或者寒冷天的时候啊，这骨头就痛了，很敏感。他说，我说怎么了？我说老师怎么回事？你这个痛到什么程度？他说痛的简直受不了啊，有风湿嘛，啊，他就问我，台湾什么天气最好的地方有没有？我说有啊，天气最好的，我在台北当然不是，基隆更不好嘛。我说最好的地方就是台中啊，台中地方很好，空气也好，那个空气，它这个湿度啊是非常非常正常啊，晴天多他这个话就说完了，我就没事了。结果没得好久，我们老师失踪了，找不到人了，他也没跟我们不告而别。我们去了上课，咱怎么上？这个一打听呢，结果他跑到丰原去了。丰原是台中那边，丰原的空气很好。这是因为我告诉他的，这个是所有人不知道。不但只有海阔天空，我要加个海阔天空。这个我是也是自由，我后面还要再加个海阔天空。为什么？这个无忌的嘛，我们我们不受任何的限制，这就是我的宗旨。自由自在，活的自由自在，啊，无所谓你要画哪一种，你高兴你画什么就画什么。所以你看我们东方画会的是成员，这些都统统不一样。你看他的画，每个有每个的风貌、味道啊，那个表现，所以很有趣。当初我们安东街的我们这一批的，我们这样，就是成立这个画会以后呢，我们更加的严谨。怎么叫严谨呢？就是说对绘画非常的执着啊。那么规定了每个月聚会一次啊，把你的这一个月的成果画的画拿出来给大家切磋了，是不是啊？我们互相的那个是很开放了，我们很开放，就是你的可以批评我，我可以批评你，啊，唠了这个面红耳赤都没有无所谓，没关系。所以这样呢，我们才求的是一个进步嘛，是不是？这个嘛，没有拘束的，那个时候我们真是很执着，对自己的未来有无限的一个那个看法，这是我们东方的华为的精神，是这样。